金大牙都一把年纪了，都五十岁了，你让我女儿嫁给金大牙，你不是侮辱人吗？我呸！你女儿出去卖的时候，只要给钱，都被那么多人说过了，还差个金大牙不成？人家金大牙都没有嫌弃陈秋兰这个破鞋，你有什么资格嫌弃人家金大牙呀？你不要血口喷人，我女儿她不是那样的人。 哎，陈大江说的有道理。如果陈秋兰嫁给金大牙，把这残的钱用来修缮祠堂，那也算对列祖列宗的赎罪了。村长，是不是只要我的分数比乔组的高，就可以证明我这几年没有去卖、没有作弊，就可以证明我的清白？没错，如果你的分数查出来比耀祖的高，那你一定是品学兼优的好学生。如此品学兼优的好学生，自然是不会出去卖的啊。 哼，你个破中学出来的，还想跟我儿子比成绩，看你是被男人打了吧？如果我的分数没有陈耀祖高，那我愿意嫁给陈耀祖；如果我的分数比陈耀祖高，那就证明是陈耀祖造谣污蔑我。你们三个一起被鞭打30下，再拿出10万块钱修建祠堂。 你们敢赌吗？我呸！赌就赌，我就不信了，一个刘兰中学的废物，能考过我儿子610分。别说考过我了，你要是能考500分，我立马挨鞭30下。好，就这么说定了，全村村民和列祖列宗作证。出来，这……爸，你放心吧，我没事的。今天倒霉的。 只会是陈耀祖他们。是爸没用，爸没出息，才让你跟着爸受气。爸，你放心吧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一定会金榜题名的，而且我的分数也一定会比陈耀祖的高。都这个时候了，还在吹，你一个刘兰中学的破学校，能培养出什么好东西呀？ 既然你这么自信，那就不要再墨迹了，赶紧让我看看你的分数有多高，我求你啊，用你分数啪啪打我脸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如你所愿。 这什么情况？为什么陈秋兰的分数会被展示屏蔽啊？哇！我听说全省前50名的分数都被保护起来，陈秋兰的分数肯定是全省前50名之内的，只有全省50名之内的才会有这种情况。什么？全省前50名？好啊，好啊，全省前50名。 女儿有出息了，金榜题名，我看看。听说全省前50名的考生，分数至少都在700分以上，这分数就算是陈耀祖都望尘莫及吧。太好了，秋兰又出去了。<笑>妈的，怎么可能？牛兰中学那种垃圾学校，怎么可能会有全省前50名的成绩？ 不可能，这赔钱货怎么比我们家耀祖又出息？我不相信，我不接受。成绩都摆在你面前了，你还有什么好不接受的？哎呦，真是没想到啊！秋兰，你也这么有出息？刚才完全是误会，我打小就觉得你非常聪明啊！大伯，陈耀祖。 你们是不是也应该跪下履行承诺了呀？